阿贤，你看我的武器顶管全用压，我这支嘛同款呐，敢若哦，要洗身器啊呢。嘿，咱酒气堂哦，最近真正有够可怜的啦，拢无所在通去开 party。想起较早吼，凊彩一个囡仔的喙，就会当互咱酒气堂伫内底唱歌跳舞。啊，即马吼，四界拢是阮酒气堂的客星哦。客星啊无，咱今麦做伙来甲咱的客星赶好走。头一项就是起面啊，所以咱甲咱两只手的指仔拢伸出来，当做起面啊，放伫嘴边，亲像咧洗嘴共款咧噜噜噜噜噜哦。做伙讲啦啦啦啦啦啦，起面啊，走啦！第二个客星吼，就是落喙的。等下阮甲两个棍头舞放伫胸坎头前，等下吼就要学落喙的，伫喙内底落的情形哦。做伙讲啦啦啦啦啦啦，落喙的卖啦！啊，那第三项就是甲我吐甲尿尿酸的起吐。所以起吐足尖的，共款甲两只手的指仔放伫个喙边，亲像起吐咧清喙齿共款。做伙讲啦啦啦啦啦啦，起吐免啦！上尾一个客星吼，就是伫喙内底转来转去的气线，咱甲咱的手变做两个环叶针，甲气线揪好调。等下做伙讲，上讨厌的气线放一边啦。然后做伙甲这个客星全部赶好走，赶好走。也毋过我看所有的囡仔兄囡仔这，逐工拢有洗喙、清喙齿呢，拢足健康的。敢若是安尼呢？啊，毋过若是去互阮两只酒气筒看到，第一个囡仔无洗喙，喙垃圾，阮两个哦，随地去你的喙内底开 party。呼呼你若是无厝